妇梦到血，怀孕期间孕妇有时会忧虑过多，这些状况会通过梦境反映。孕妇梦到血通常是代表自己的财产会有继承人，也就是预示小宝宝将会健健康康的出生。孕妇梦见自己生孩子大出血了，暗示梦者近期心中有所忧虑，比如担心宝宝是否能健康出生等。建议梦者要调整自己的不良情绪，用平常心待产，将会一切顺利。孕妇梦见自己下腹出血了，暗示梦者近期对目前的生活状态感到压抑，悲观的心情容易导致腹中胎儿有危险，建议你要保持轻松愉快的心情面对生活的琐事。孕妇梦见自己流产出血了，预示梦者近期的运势不顺，尤其容易受到一些身体上的伤害或是打击，平日中出行等都要小心谨慎。